青岛凌晨的街头，一位带着孩子摆摊的父亲。爱心早餐，老板，这个饼怎么卖的？什么价格都有，你要几块钱？那你给我来个最好吃的吧，什么都加。好，没问题。你这每天都这么早出摊呀？对，每天都这么早。白天城管不让摆，早上能早出来，希望能多挣点钱嘛。这边上这位是你孩子？对，你这么早出摊，他还陪你出来一起出摊啊？有一些东西要拿，我这个腿不好，我拿不了。还要拿东西。好懂事。这没办法。要点辣椒吗？可以来一点。可以来一点。啊，可以来一点。弟，你后面有座位，你先到后面一坐，我坐好了，我给你送。哦，行，可以。好，谢谢啊。那弟，你坐好了。哥，你这个脚是怎么了？从小就这样子，会走路的时候就是这样走路的。哥，你自己都这么不方便了，怎么还想着做这个爱心早餐？因为我老婆我们俩都是残疾人，我特别知道就是在外边特别不容易。我就想起我们就是刚来青岛的时候，身上500块钱特别难。想起就是我们困难的时候帮助我们的那些好心人，虽然说能力没有那么大的能力吧，就是有困难的到我这儿来吃碗面啊，请他们吃个饼还是可以的。虽然说微不足道吧，最起码能吃饱嘛。你这个爱心早餐做了多久了？我开面馆的时候就开始免费吃面呀，差不多有5、6年了吧。那你这面馆还在开吗？面馆现在不开了，没有钱交房租了，所以你就做了这个爱心早餐。对，我想这初衷和爱心面馆是一样的，有吃不上饭的，只要是找到我，都是免费的。你真的特别的伟大，你自己都已经这么困难了，你还想着帮助别人。当时我想着，我们带着孩子来到这里，来到青岛。你不是青岛人？我不是青岛人。你是哪里人？我是菏泽的。你怎么会想到来青岛呢？当时就想着离家远一点嘛，就想着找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就不会有人去嘲笑我们。我们俩都是残疾人嘛。姐，他是怎么了？他是聋哑人，他不会说话，他从小耳朵就听不到。我们总是被别人嘲笑，虽然说我老婆听不到，但是我能听到啊，很难听，对我的打击很大。所以我就想着去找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，哪怕在这个城市的角落里都可以。哥，你这个腿脚不方便，孩子妈妈没来帮忙吗？孩子妈妈已经走了快3年了，乳腺癌晚期。其实我老婆特别操心，特别是对孩子吧，特别不放心。她后边就是脑转移很严重了。有一天晚上，我和孩子就是睡在旁边那个床上，我都没睡，一直看着她的。然后她就2手扶着墙，摸到我那个床上，她摸着我在外面睡，摸到孩子在里边睡，自己眼睛都看不见了，腿也不能走路了，还要过去把被子给孩子盖好。当时我心里特别难过，我就，哎呀。哥，你觉得姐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很能干，很能吃苦，在家里边绣那个十字绣，有时候晚上一绣到11、12点，他说把那个十字绣绣好了，就卖了换点钱去。其实我也觉着是亏欠孩子的，因为从他妈妈得病那一年开始，就好像长大一样。他说爸爸，我帮你去卖饼吧。那像他这样每天帮你的话，他同学看到会不会说他？也有人问他。说你会不会觉着碰到你同学会不会觉着不好意思？他说没什么呀，他说我觉着挺高兴的，我都给我同学说来咱们家的饼吃，他说没有觉着不好意思。我们俩刚开始开面馆的时候，面馆的名字就叫张宇爱心面馆，就是他的名字。你们当时为什么会想到取这个名字？就是让他长大以后知道要做一个有爱心的人。如果不是这些爱心人帮我们的话，我们也不可能在青岛生活这么多年。所以说你长大了以后要成为一个知道感恩的人。你每天帮你爸爸这样干活，会不会觉得累啊？不累。真的不累吗？真的不累。你会不会羡慕其他小朋友玩的时候你在这边工作呀？不会，我感觉作品挺好玩的。我这儿子吧，什么都好，就是太懂事了。夏天的时候，他老师给我打电话，那个张宇晚上几点睡觉啊？等我中午在学校里睡觉，可能是早晨起得特别早。我就跟他说，我说早晨吧，你别跟我出摊了，非要跟我出来。一到冬天，你说冻得手上都是口子，我看着都心疼。我说你别来了，非要来。他说我也心疼你啊，那我不去谁帮你干活呀？我心疼他，他倒心疼我。有这么好的一个孩子，骄不骄傲？骄傲。你觉得你爸爸是个什么样的人？非常勤劳的，每天做饼养活我，然后每天还起得这么早，非常心疼。所以我每天都帮爸爸干活，减轻他点压力，因为他腿不好。听他这么说，就是再累，付出的再多，感觉也值得。其实我自己有时候在鼓励我自己，生活嘛，都不可能是一帆风顺，他本来就是顶着1分甜去冲淡9分的苦。都是有酸甜苦辣。我虽然说生活当中有很多苦，但是我始终相信，我一定会用这1分的甜去冲淡那9分的苦。我相信我能做到。
我其实今天给你们准备了一个礼物，你方便吗？要不看一下？还有礼物呀？你看一下，就是这个，哎呦，我给你们做的。哎呦，看得出来是谁吗？这不是我们俩吗？其实我已经关注你们好几天了，就在前2天的时候，我就给你偷偷拍了张照片回去做的。哎呦，谢谢。有没有什么话想跟你老爸说的？爸，您辛苦了，我将来我要考个好大学，挣大钱，然后给你买车买房。你要是将来走不动的话，我就是你的大腿。你要去哪玩，我就会背着你去。哥，有没有什么话想对自己说？一切困难都会过去的，光不一定照在我身上，但我要努力成为一束光。